Hello，大家好。那今天翡翠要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翡翠冷知识呢？别走开，我们马上开始。不是所有的珠宝都对雨水无所顾忌，雨水对有的珠宝来说，那简直就是灾难啊！所以遇到下雨天时，下面这些珠宝就别戴了。当然，如果你是土豪，那可以忽略不计下雨天哪些珠宝不宜佩戴。一珍珠，总有人觉得珍珠是生长在水里的，所以珍珠应该喜欢水。然而事实是，珍珠非常怕水。珍珠是一种古老的有机宝石，它的主要成分是碳酸钙。在和含氯的水或者含酸碱性的日化用品接触时会产生化学反应，珍珠会失去光泽。另外，下雨天带珍珠出门，雨水要是渗透到珍珠首饰中，会引起珍珠珠层的脱离，损害珍珠，所以下雨天就别再带珍珠饰品出门了，最好连洗澡、游泳或者运动的时候都不要带。珍珠保养窍门，别听别人说牙膏可以清洗珍珠就胡乱用牙膏洗。珍珠脏了的话，用纯净水洗擦干就好。如果实在不放心自己的方法，那就去珠宝店让人家进行专业清洗。平时佩戴的时候要注意远离酸碱物质，不佩戴的时候不要乱放，应该放在专门放珠宝的盒子里单独存放，也不要把硬度不一样的珠宝放在一起，以免划伤珠宝表面。二、青金石。青金石是一种以青金石矿物为主，并含有少量黄铁矿、方解石等杂质的拟金质集合体。它的密度非常低，结构松散。当它和雨水接触时，雨水非常容易渗透进去，宝石表面的污垢也会向内部渗透，从而使宝石整体颜色都发乌，原本绚丽的色彩减弱。另外，组成青金石的有些矿物还有可能溶于水，这会导致青金石的结构更加松散，这对它来说是一个致命的打击。青金石保养窍门。青金石是比较娇弱的，首先它不能暴晒，因为青金石暴晒后很容易失去原本的灵性，还会失去原有的蓝色，使得颜色变淡，没有光泽。青金石不能磨损，青金石的硬度偏低，不要和其他的宝石放在一起，容易磨损或者划伤。青金石要避免化学物品的腐蚀，青金石不耐酸碱，容易被腐蚀，导致内部结构松散。三、菩提。木质类手串，很多人都喜欢戴菩提或者木质类手串。众所周知，这类的首饰是非常傲娇的，哪怕平时保养的再好，一不小心还是就黑了、开裂了。这么脆弱的首饰，很明显也是不能经常沾水的，否则会影响它们表面包浆的质量，还会导致它们发霉甚至开裂，手串的寿命也大大缩减。菩提木质类手串保养窍门，如果沾到水，一定要很及时的擦干，平时不盘玩的时候要妥善收藏，不要放在太干燥或者太潮湿的地方，否则很容易开裂或发霉。四、珊瑚。珊瑚是珊瑚虫分泌出的外壳，它的主要成分是碳酸钙。红珊瑚在长期佩戴以后，表面会变白，这是因为人体汗液或者雨水中含有酸性成分，发生化学反应。红珊瑚保养窍门，最好的方法是在佩戴之后用清水冲洗红珊瑚首饰，把粘在上面的汗液和雨水清洗掉。五、银饰品。银饰品遇到水容易发生氧化变黑，佩戴的人出汗较多也容易发生氧化变黑，所以下雨的时候就不要带银饰品出门了。银饰品保养窍门。保养银饰品可以每天用软布擦拭表面，以保持银的光泽和除去污垢。这些珠宝怕水，那是不是下雨天就不能美美的出门了呢？当然不是，小编就给大家介绍几个下雨天也能戴的珠宝，这样大家就能在下雨天也美美的出门了。下雨天哪些珠宝能戴？一、翡翠。大家都知道，翡翠是一种非常喜欢水的宝石，翡翠在干燥的环境中时会流失大量的水分，这让翡翠看起来干巴巴的，一点都不水灵。会保养的人经常会把翡翠放在清水里泡一泡，来保持翡翠的水润，所以下雨天翡翠是可以带出门的哦。翡翠保养窍门，可以定期的将翡翠放到清水里泡一泡，不过最好的保养方式是将翡翠长期佩戴，另外也不能让翡翠接触到高温、高含和化学物品。二、绿松石。绿松石又叫松石，因为长得非常像松球，颜色接近松绿得名的，
和翡翠一样，绿松石也非常喜欢水。如果绿松石失水，会严重影响它的品相和品质，所以日常保养中也要将绿松石定期放在清水里泡泡，才会越戴越润。绿松石保养窍门：不要暴晒，不要直接把绿松石放在烈日下暴晒，因为它怕高温。另外，最好不要让绿松石和紫檀叠戴，或者接触到其他容易掉色的衣服或者首饰，因为绿松石很容易吸附颜色，弄不好就会让绿松石沾上其他颜色。3. 欧泊，很多人喜欢色彩斑斓的东西，比如欧泊。欧泊也是一种喜欢水的宝石，如果欧泊发生失水现象，会直接导致欧泊变得白茫茫的没有光彩，所以平时要注意保持欧泊的湿润。欧泊保养窍门：避免让欧泊接触到香水、香皂等化学试剂产品，不要让欧泊暴露在高温状况下，以免发生失水现象。